Costco 的可乐水龙头真的是物美价廉，但是如果你买了之后不会安装，那你看这期视频就看对了，看完之后你肯定能学会。安装水龙头一共分五步，第一步准备工作，首先将塑料垫圈套过水管，穿在水龙头的底部，然后将水管穿过灶台的空隙，把水龙头的位置摆好。第二步，固定水龙头，要把橡胶垫圈和金属螺栓透过水管，一路套到顶上。将固定环拧到水龙头下的螺扣上。最后用螺丝刀将固定金属螺栓两边的小螺丝拧紧。这里由于操作空间小，人要躺在橱柜里，所以非常考验耐心和毅力。那第三步就是连接上水管。水龙头的冷水管上有 cold 的标签，千万别把冷热水给接反了。先用手把水管拧上，然后用扳手拧紧即可。第四步是冲洗水龙头内部，先不要接花洒的管子，这个时候水打开是会从花洒的接头直接流出来。这步的作用是用来冲洗生产过程中留在水龙头内部的杂质，冷水和热水各冲洗30秒以上，这样做是可以防止以后过滤网的堵塞情况。第五步，连接花洒。将重量铅坠安装在花洒水管上，拧紧两个小螺丝就可以了。花洒水管接好之后，就一切大功告成啦！一套崭新的水龙头就这样安装好了，是不是很简单呢？你学会了吗？如果这期视频对你有帮助，欢迎关注我们的频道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吧，不见不散了，拜拜。